我是安哥钦，来自尼尔斯山。我注射了阿法Cell还没有2个月了。我是经营咖啡店的，因为咖啡店要跑很多路的，跑上跑下做 order 啊，送东西过去啊。我感觉到我有用不完的精力了，好像讲用了做了不会累。我的指甲生出来美美的指甲了，我的脸也好像比较滑了啦。然后我的膝盖啊不会痛了。不像以前跑路上楼梯可以听到声音的咔咔响，现在没有声音了。我的胃口很好了，东西吃起来有胃口了，就是感觉到香啊、甜啊、酸啊、辣都感觉得到。以前是说胃口不好了，吃东西没有味道，淡淡的。我跟我太太都注射，我太太是已经6个多月了，我才不到2个月。阿法Cell是很好的东西，我希望还没有注射阿法Cell的，快抓紧机会去注射阿法Cell，真的你会感觉到跟往常不同，不一样就是不一样。这是一点点小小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